立委卢嘉诚邀请交通部到三峡考察当地的交通需求，地方民众几乎都聚焦在312桥何时才能新建，让三峡到莺歌能有一个替代道路，解决当地的交通瓶颈。为了让三峡民众了解地方上的各项交通建设工程进度，立法委员卢嘉诚特别邀请了交通部官员下乡考察，新北市议员王明丽也到场关心。现场有民众认为捷运应该在三峡老街设站，并当场向交通部叶匡时部长递交万人联署书。这个名单我们请委员跟部长回去好好去查，这个确定是每个有签名盖章的哈。来，等一下，我跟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影印本啊，这本在我们家，这个有将近一万人。我们要在三峡就那个圆环那边设一个站我们从93年争取到现在都不跟我们做。啊，为什么刚刚讲二等公民？你看我们今天的捷运线这个地方有哪一条是在我们旧社区里面？刚刚我们这个理事长要提嘛哪一站有在我们这里面？没有嘛，通通在北大里面啊。北大也是一个很好的地方，没有错。所以说它房价涨了20万、30万都在涨，但是我们旧市区呢，连房价没有涨以外，我们的交通建设都没有。立委卢嘉诚表示，三峡区有许多交通建设的施作迫在眉睫，需要交通部与新北市政府一同努力改善，以解决交通瓶颈。因为中央在本期呢一个重大建设呢，我进入立法院以后呢，积极在争取，你像三莺捷运线以及对外联络道路30米的一个开辟案，由中央全部来经费补助。那现在30米的对外联络道路，未来要作为三莺捷运线的共构。那三莺捷运线为什么迟迟无法来按照预期的进度来动工新建？也就是因为对外联络道路没有开辟，也没有一个着力点。现在已经开辟了，而且由中央来全额经费的补助呢。所以说，未来三莺线呢，在明年的一个先期工程的一个动工啊，也是相当呢有把握，也一定不会跳票。关于捷运三莺线设站问题，地方民众有许多的意见，最后决定在近期内召开公听会，继续听取民众的想法。中嘉新北新闻三峡采访报道。